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卡约，那欢迎收看今天的《星际神话》。OK， 那个上礼拜是不是又出了新的心灵呢、啊？好像是上礼拜出的吧，所以对，没有错耶。因为其实我原本还在担心说会不会，就是你们知道吗？因为心灵是数量有限的，那总有一天我们都会把它讲完。然后就在我发愁之时，我突然发现，好像出新的了，所以。哇，真是官方天助我也啊！不然这样好了，这个我们下礼拜就是《星际神话》，我们用直播的，然后看大家想要玩什么内容之类的，就是看看大家。对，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，就是这一篇，就是这一次的实况底下呢，就是如果大家有意愿，就是我开直播大家一起玩的话，那我其实是可以开直播的。对，然后。因为毕竟我们打不过那只乌贼嘛，对啊，所以没有最大的重点是我没有钱买二转卷，对对对，我没钱买啦，好啦，反正就是对对对对对，你们懂的，我没钱，我是个穷小子，我不懂赚钱，我不懂怎么预算干预什么之类有的没的，至少不会去当市长了。好啦，那对，所以就是。我应该会在影片公开之后，下面会放一个，就是会留言一个说调查意愿的留言，那大家可以去回复，然后看大家想怎么做这样子。我还没吃早餐呢，等一下。好啦，那我们今天要解的心灵，它是位在这个碧空海滨哦，那算是一个蛮新的心灵。对，我看它是排在最后的耶。对，我看它是排在最后，而且之前没看过它，之前最近的就是这个嘛。但是它我也不知道在哪里解啦，这个我真的也它我不知道在哪里解，所以对我找不到。是吧，黑色的哦。哎呀，我觉得我可以耶，真的，我觉得我可以。好啦，那对啊，这几位我们最近都解过了吗？好，那我们今天就从他开始吧。张扬，哇，原来是夜行生物馆是吧？星之勇者你好，碧空海滨最近不太平静。载满货物的商船迟迟无法进港，能麻烦你去调查一下吗？好，哇，想当初拓荒打到这里的时候，感觉真好玩，现在不知道怎么了。哦，碧海奇鹰尼耶萨，哦，有动画。重点是那个心灵是直接跟在我们，干，是那只乌贼。我绝不允许任何人利用无辜的海洋子民作乱。醒醒吧，我的子民们！我靠，也太神了吧！重点是为什么？等一下，我们这样能算通过乌贼吗？好猛哦！这个声音是怎样？这个乌贼的配音是不是有点怪怪的啊？而且这个动画好长哦。能与您并肩作战，是我的荣幸。啊？不是啊，那个我们刚开始对吧？然后莫名其妙就打完怪了吗？四八是哪里怪怪的？碧空海滨附近有魔物利用我无辜的海洋子民作乱，我认为海洋子民造成的，我为海洋子民所造成的动乱致歉哦，我必须将这作祟的魔物赶出此地。星之勇者，能麻烦你帮我一个忙吗？这些受了伤的船员需要急需治疗哦，而治疗他们的伤口需要止血草与干净的水，能否请你帮忙找到这两样物品呢？
你不是水之，你不是水属性吗？你应该可以直接生水吧？好，干净的水在哪里？三小，太随便了吧，这东西太随便了吧！我到底看三小，都找到了吗？千言万语都无法表达我的感谢，我现在就立刻施法，希望那些受伤的人能赶快好起来。止血草和干净的水是足够了，但要让这些伤口完全愈合还差一点。如果三角鱼龙兽的珊瑚角入药，这些人的伤一定会更快好起来。能否麻烦你再次麻烦你帮忙收集这些珊瑚角呢？只要我们合力，没有对抗不了的强敌。有啊，那个乌贼，我觉得我打不赢他、啊。不是啊，这他们不是，他们不也是海洋的子民吗？这样直接把他们伸剥伸剥剥下他们的脚，这样真的对吗？说到这个，我好像忘记了什么很重要的心灵，一直没有抽，好像叫做艾米莉亚的样子，不是那个白色的啦，是那个粉红色的人鱼啊。是啊，好久没有抽了，亏我把它抽到五本呢、欸。你们要知道，以一个完全不氪金，应该说很懒的氪金的人来说，能抽到五本算是很厉害的。真的非常感谢你收集到这些珊瑚角，两个成员的伤口一定会很快愈合的。谢谢你帮我一个大忙。被击杀的怪物形成的强大的怨念，看来要把我们拉进异空间。这也太跳动吧！怨念，哎、欸，好可爱哦、喔！为了加快救人脚步，只能集合这些怨念集合体了。你有受伤吗？没有。谢谢你伸出援手。未来如果你在海上遇到任何困难，我和我的子民一定会鼎力相助。可以叫他们帮我打那只乌贼吗？原来不是要打那只乌贼啊！太棒了，我实在是打不过那只乌贼。原来如此，这下海滨边的商船就能顺利停靠了。十分感谢你，伟大的心智勇者，也感谢那位少女无私的帮忙。故事也太随便了吧！太随便了吧！我到底看了三小，到底看了三小，我的天哪！好啦，那看一下，我们这样到底要存钱存到什么时候才能二转呢？我看看哦，它在哪里呀？最下面吧。有了，一个很奇怪的故事的少女啊。我看一下、哦、他的四星造型是水母。好，这个至少比翅膀有诚意多了，因为翅膀太泛滥的话其实就有点疲惫感，但是问题是他是水母，感觉就是还蛮符合他的主题嘛，连气泡都有。对，一整什么都没有，不是一星什么都没有，四星就是对。那我们来看看他的星等是攻击值跟暴击值，所以它是一个纯攻击方面的心灵哦。然后对啊，它就是一个纯攻击型的啦，所以要跟它搭的话就是弹脚吧。我不知道欸，我不知道这游戏怎么搭欸，完了脱节了，我本来就脱节了好不好。对，然后它的攻击是奥数伤害欸。哦，他会对敌人造成359%吗？
那时间内呢是提高全自身能力值 5%， 随机解除一个负面状态，并且额外提高自身攻击值、暴击值、暴击伤害。不是，等一下，他说全能力值 5%， 然后攻爆爆伤，爆伤是 6%， 攻速是 10%， 是指他就是这些东西以外才只有 5% 是吗？欸，那感觉他蛮猛的耶。然后成功暴击可以恢复 10% 攻击值的生命，冷却2秒钟，这最多可以回 30% 的攻击值生命。暴击成功有 50% 几率提高全抗性 50%， 全抗可持续2秒，每15秒仅会触发一次。哦哦哦哦，难怪。所以他还是只能回 10% 啦。会附加目标周围目标晕眩效果，期间内无法移动，攻击和释放技能持续1秒钟。然后因为没有冷却，所以是可以持续晕最多6秒。哎呦，好猛哦！欸，那其实我觉得他还蛮值得抽的呢。现在有在卖吗？没有欸，红利有吗？欸，真的都没有呢。那要怎么拿？今天这边是阿黎儿跟那个白魔女嘛？哦，哦哦，算了，还是算了吧。那套是什么？看起来好像很酷的样子。欸，这把剑好帅哦，好帅哦！天哪！而且不对称的盾，哦哦哦，抽到我的点了。等一下，我觉得我是不是应该买来玩玩呢？它是可以套用在剑盾而已吗？哦，只有剑盾，好吧，好可惜哦。哎，我要打去凡客服了，我又忘记我的账号了。好啦，那它的故事呢？如果他们把经费花在他的那个他的任务故事上面，我会觉得很棒。米耶莎来自温暖的南方海域，妈的，南方就是冰雪，你跟我讲南方的海域，看最贵为海洋之国的公主，但是她的个性却相当平易近人。米耶莎的身边经常有各种海洋生物围绕，对她子民而言，她是最温柔的倾听者，总是仔细地听着他们诉说出外游历的所见所闻，即使是微不足道的生活琐事，米耶莎也专注地聆听着，并温柔地给予回应。米耶莎时常听到她的子民对她说着外面陆地上的大小事，原来就是你们这群家伙害的啊！这让米耶莎心里也对人类世界充满好奇，偶尔她也会换上人类的衣服，与海岸边的城镇四处行走，并借机学习新的事物。米耶莎的活泼与善良也同样吸引着人们不情自禁的向她靠近，让她在陆地上也结交了许多知心好友。米耶莎不只是子民的倾听者，人类的好伙伴，同时也是海上旅人的守护神。当海上有事故发生时，米耶莎总会连同他的子民一起帮助在海上孤立无援的人们。他已然成为海上旅人的信仰。或许是因为同样来自大海的缘故，米耶莎与艾米莉亚啊、哦，我婆啊、哦，从初见面起就成了无话不谈的挚友。每当两人相聚在一起，米耶莎总会优雅地弹起手中的鸢尾花竖琴，搭配艾米莉亚的天籁般的歌声。扣人心弦的旋律从海中穿透到陆地上，美好的让人想要将时间就此凝结在最动人的一刻。他们是大自然中最美的海之瑰宝，以温柔却坚毅的方式力量共同守护这片海洋。
我好想抽他哦，可是我实在是没钱啊，因为我这个麦其实已经用了5年了哦，所以我想要换新的，所以我刚刚就在录影前呢就已经先订了新的麦哦，1300，好贵哦，对啊，所以实在是没钱啊。艾米莉亚海洋之星哦，他是海洋之星是吧？对啊，我婆怎么可以这么可爱呢？不过早期的星名其实1星跟4星真的差的没有很多啊，技能方面也是蛮单纯的啦。对啊，差不多这个时候都还蛮单纯的啊。然后一直到不知道什么时候吧，结衣也就只有提高5%攻击值，应该是到很后面呢。有啊，差不多像绿队这种，他这个算是他这个比较不一样啊，他这个不算那种多能力值合一的技能，这个就算了啦，对啊，差不多从这时候开始了。话说这个经验值到底是心灵升级吗？好了，没了没了没了，没经验值了，没经验值了。好了，那我们今天的实况就先差不多到这边结束啦。哦，那我们对，就是刚刚开头提到的那个直播的部分，如果各位有兴趣，欢迎在就是下面让我知道。那时间的话，到时候我会再看各位的，就是可能你们留言的时间差不多是你们出没的时间，所以我可能会依这个去做基准，看什么时候啦。对，好啦，那我们今天的实况先到此结束。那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可以 YouTube 上面点个订阅，以及喜欢就可以得周每周获得不定时的最新动态。那也可以到粉丝团按个赞，推荐个追随 ，Twitter 跟随。那就是这样子啦。哇！是最古老最古板的那一种片尾语，哇，居然被我讲出来了，真的是刻在心里的话呢，太神啦，九九。好啦，那就先这样子啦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回再见咯，干，大家拜拜。 So sad， 让我上一下是会死是不是啦。